爱花嘅兴家，微臣忙于国事，无止闲情日志噃，主帅。嘿，嘥晒，嘥晒啊！孤怨抱。是好脆的黎丞相，赏花惜花都还可以，如果讲到棉花就似乎涉俗啲啦，主帅。唔会，点会啫？你睇肯未陶然，呢嗰只浪蝶已心。永日要花钱，花的颜色，花的香气是很得人爱的，一知但是那些花又不知道人家爱他那里闭呢，是吗？是啊，枉我爱爱花，慢呢谈花事，已到百舍，调笔。我叫句礼。对此话意诗情，正好把你错爱话，你才高八斗，不如咁咩？写首即景诗过我好嘛？微臣敬谢不慢啊！吓，点解呢？点解啫？我不是诗人，你太白，岂容献丑在君前？上林景色胜天堂，请恕我不媚生花难渲染。卿家你诗清如水，应该要一挥而就，都莫多疑。来，待我呼公鉴，换公案，即刻奉上云簪和墨砚啊！嘿，嚟啦，听下话啦嘛！嗱，你想写景？咪就写景咯，你想写情咯，咪就系写情咯。何况你系女，吓，
女乜嘢啊？哎呀，女落光明嘅大丈夫啊嘛，咁又使乜怕丑怕到耷耷头，又左左面呢又？啊，主上，我之所以低头系思想，我之所以侧面系沉吟啊嘛。嗱，我已经胸有成竹噶啦。等我揮城詩句獻君前啊！好，詩寫成驚情如蠟，好。草草書成。王啊，书友，哈，果然转眼就成啊篇。可惜诗句甚平常。我话卿家你可劝话，可掂。丞相，你听住咯吧，我读俾你听，你听下有冇读错啊吓？白石桥头中马蹄，春风拂就柳初齐。碧城倒影烟波暗，青幔遮阴日色低。流水静中相燕鱼，隔花深处一。莺啼，啊，好嘢，好嘢！上林九度都留金帖，哇，仲好，仲好啊！玉龙恩浓无直细，啊，真系好诗，真系卿家你至谂得到嘅咋。你任马诗啲句啊字都确属字啊意，掂得我共卿长日对风花雪月天。乱金啼诗又趣笑，不过渺无下景色。句句系胡言，宰相任马诗意未甜，甜诗一首惹情啊牵啊，到底美人心容易软啊，等我来挑逗结奇缘，待我句啊诗变。拂柳条，我弹起啲绿叶凝珠，浅上去嘅芙蓉粉面啊啊！哎呀，主上，乜你咁噶？唔好啦，主上，俾人睇到有咩咁好呢？哎呀！冇事啊嘛，君王气浓，有意痴缠啊！鞭花拂柳浓，珠飞溅，知佢有意相择。唇结百年，我宁为玉碎心在边。唯一知气一幕系立刻出现。哎呀，无翼我点飞呢？确系够惊险啊！往事寻花风，采花心。
哎呀，你做咩唔出声啫吓？冇嘢啊，仲话冇嘢，梗系嬲我都落亡形，把啲露珠就弹粉面。我同你抹翻嚟，不必啦。君臣应修礼，请勿算庄严。庄严，齐家治国就讲庄严，但系讲到龙月任风呢，我哋就要谈下香烟啦。嗱，卿家，我咧就有一首即景嘅艳诗，系用嚟赞美你嘅。嗱，你听住啦吓，微臣恭听，听住啊。风流旧态无凄凄，柳叶飞珠浅面下。人到上林花渐色，生性欲爆的词叫啊！有冇赞错啊？吓，哎呀，你问我啊？系咯。口声声都话系男人，如果你系女人咧，就乜嘢啊，主上？明堂不是女娇艳，既属君臣应自见，岂能戏弄作狂言？朝中事不可忘，我别个明君。离上啊远，咪扯住先得噶。主上，乜你掹住我嘅咧？我唔掹住你，扯咗嘅咧。哎呀，系，梗系要扯噶啦。你咁样系嘛？咪扯得咁易啦？嗱，我同你讲下笑啫嘛，好似滚水六脚咁样走得咁易。嗱，不如咁啦，如果你中意嘅，不如我同你去个第二度行下咧，好嘛？去第二度行下，系咯，你睇下个天都黑晒啦。嘿，嗰啲花音啫。一声无奈，我徘徊王家，
等我安排妙计，望彩莲啊啊，一来摆架天下。